大家知道这是什么吗？在我们南方，最近下雨下的特别多，下雨过后，马路旁边长的都是这种我们叫的是地皮菇，土话叫牛屎菇，特别美味。看一下。搞了这么多，可以吃一餐，随便弄一下就很多了。但是我们这个洗非常难洗，我要多洗一点时间。在每處泥牆上，也有我夢想，我揮不寫上，期望個個傳揚。在每處泥牆上，也有我夢想，讓世間無人願往，常人最深的理想，於我全未欣賞。鄉村野味，Hello。俗色之分，卻非我心景仰。